卫福部长陈时中同框美国卫生部长阿扎尔一起落笔签下医疗卫生备忘录，象征台湾与美国成为更坚强的医疗卫生同盟。The U.S. and Taiwan will continue to collaborate in important areas. We continue to invest in next generation diagnostic testing. 我们也将借此 MOU 展开台美关系新的一页。疫苗研发是当前防疫最重要工作之一。台美医疗卫生备忘录中就将肺炎疫苗、快筛试剂、药物全面展开合作，纳入条文中。台湾若能和美国结盟研发，将能缩短研发时程。仔细看座位分布，阿扎尔与我国卫福部长陈时中坐在一块，两旁则是美国在台协会处长酈英杰、台美事务协会主委杨珍妮，部长对上部长，加上台美窗口排排坐 ，MOU 签署变成国与国的对等关系。你会发现，今天的签约模式是一个政府对政府、国家对国家，而且是两边都是完全标准平行对地位的这样的一个签约模式。那当然实质意义来讲，也就是很明确的代表美国跟台湾在医疗、生技还有防疫相关议题里面的合作。今年3月，台美才签下共同防疫声明，当时我国外交部对上美国 AIT 协会，现在声明全面升级成备忘录。阿扎尔还强调，若是有新的国际组织，美国要全力支持台湾。These efforts will continue. We'll of course talk to Taiwan and other entities as we go forward. And in terms of future visits, we'll enjoy this one right now, and we'll think about others in the future. 阿扎尔批评中国长期在公卫领域上打压台湾，他强调台湾公卫实力坚强，也是美国学习对象。透过双方合作，要打开台湾的国际能见度。这次签下备忘录，台美关系已经翻开新的一页。365黄大鹏、谢梦哲 SN 小组台北报道。